这个歌叫《打呼》啊，那这首歌曲其实就是在讲人与人之间，尤其是情侣之间，他们会有那种打呼，一开始会觉得很烦，但是后面慢慢会因为感情变成一种习惯，没有那个呼声的时候，反而会有一点不知道该怎么办。当然，最重要的是我有非常有荣幸的请到我的好朋友杨丞琳来跟我一起跨刀的合作。其实我们讲很久。对，真的讲很久。对，但是我真的很想知道，为什么打呼这个主题才会想到我？有一次我们拍片场，我看到你打呼。你不可能，我才。你刚刚不是在讲不可能这3个字吗？对，我刚刚好像不是要讲不可能。对，但是对，没有。其实因为我觉得就是这首歌，我在想，因为我觉得需要一个特别的声音，就是习惯一种味道那种感觉吗？有一种音频，或者是有一种香味那种之类的。那在我写这个歌的时候，我想说可以跟谁合作的时候，其实我脑中真的我没有，我真的。你确定？嗯哼，我是想着你写这首歌。我不相信。这有点多了。对，一定是你自己亲身经历，你打呼被嫌。没有，我相信打呼每一个人难免都会有碰到，就是对方打呼，我不太。然后就是我今天花很多时间去揣摩打呼，因为我本身你知道，我像不打呼，不上厕所。不放不打嗝。但是我觉得就是跟丞琳合作，我觉得是很开心的，因为其实每次跟丞琳合作都是会让我学到很多东西。没有，但我这一次不得不说，因为这首歌我的制作人其中一位是韦伯，我也想其中一位。没有，你也是啊，而且那个季江松也是要听你的意见，因为毕竟他是创作人。你现在站那么挺的意思是？让我这样可以抽一下。好啦，因为真的在录音的过程，他是非常有耐心，可是他又可以明确表达自己的感觉。刚开始他有点害怕，不敢去纠正我，然后就发现他嘴巴在那边动，然后我就说什么，因为他们不给我听嘛。后来他就是怯生生的跟我讲，然后后来他有发现我就是直接说给指令就好的人，然后我真的是很尊重这个制作人，因为他其实很有想法。那这首歌听起来好像很轻松，但它其实不好唱，尤其女生 key 很高，然后再来就是有很多地方不能换气，以及我觉得他真的就是个厉害的 rapper， 因为在 rap 的部分很厉害，那个节奏啊，我一直被他纠正，然后我听他在那很轻松、很 smooth 在那边念那些 rap 的时候，然后我就觉得，我这人没有在那边随便念呢。以前我承认我或多或少觉得，或多或少会以为就是念一念好像就是只是很顺，应该也不是超难。可是这一次我领教到，而且他的那个律动很好。你觉得这歌怎么样？很棒，真的很棒，而且朗朗上口。一定拜托去 KTV K 一下，太好唱。真的，而且大家在那边打呼多好玩。对，就一直在那边打呼讲，就很好听，然后很欢乐，很潘玮柏。麻烦到忠孝东路。这车是我叫的，麻烦到忠孝东路。开车啊！曾经拍过吻戏，但是没有拍过这么亲密的床戏，感觉如何？很奇怪，其实你笑什么？其实平时跟韦伯就是我们2个人还蛮多肢体上接触啊，勾肩搭背啊，然后靠啊什么的。简讯 I love you 啊。对，都非常 OK。那但是今天也很妙，像我们在打，我没有。请继续讲，对不起，打断你。在打灯的时候，我们在等的时候，我们也没有回休息室，我们就在床上一人用一只手机，然后旁边就有工作人员说：“你现在跟时下那个年轻人那些对情人有什么不同？就是那些情侣都是这样，现在大家各自玩各自的手机，可是在床上就是大家靠很近这样，就是他是一个贴我很近，我不会讨厌，虽然偶尔会叫他走开，但是就是。”有这些亲密的动作，或者是导演希望我们有一些甜蜜的东西，非常的 OK。但我真的很庆幸没有吻戏，不然我们不知道拍到几点。不，对，其实对我有特别希望说不要有吻戏，
你知道，因为我觉得就是这个，我觉得我们的吻戏听起来，我们自己也会有点尴尬，很卡。对，但是我觉得今天你知道，就是很久没跟陈琳一起合作，就觉得那个默契还是在，真的是那个默契还是在，就是越来越你知道，哎，对吗？怎么啦？啊，你是那个对不对？他在说什么？你是99年的嘛，对不对？啊？啊，当我没提过。什么是99年？我以为我们有多有默契。我没有默契，你在说什么？哦，我不是，我是第45届。你是第46届。好的。他想要讲得奖的事啦，你们也不帮他 Q 一下。对对对。啊，这件事，你看有个问题要问。对啊，你刚刚在秘密讲什么啊？什么99年？没有，因为啊，虽然你要提，我们只好提一下。99年。就是没有，其实还蛮开心的，因为你知道陈琳，我一直可能没有公开的感谢过陈琳。对，就是我第一个打电话给的人，也就是他。得奖的那一瞬间，得奖的那一瞬间，就是打给陈琳。是吗？我等到凌晨呢。因为我手机有点太多简讯进来，所以我就等到那个时候，不要再打了，打给陈琳。然后所以其实很多时候就是，我觉得今天其实在演的时候有一出戏是上计程车的，就是我其实跟你在拍《不良笑话》的第一部戏，对，第一场，第一场，对，我上计程车，然后想到对手是你的时候，我当场有一点所谓的惊慌失措，完全回忆全部回来，然后。伯恩跟我讲台词的时候，我背不起来。真的假的？就是那个阴影还在。那个，因为我第一次就是我一直 NG 至少10次。至少，而且当时我好有耐心哦，说没关系，慢慢来，没关系。但是前面2次。对，那一个月后就说潘玮柏，这整个状态不同。对，然后所以今天其实，在拍那场上，我特别的有感触，因为就感觉是完完全全的又回到那个时候，然后我真的心里那个阴影真的有点放不开。那我觉得很可爱，因为你想到就是用不良笑话的其中一个小桥段，然后当做这个 MV 的开头。因为很多人也会想说不良笑话，很多人就其实蛮希望是有续集的，那续集我们不知道，但是我觉得这个小小的点，让大家可以去感受一下我们再次的合作。陈琳睡得好不好？他贴我贴好近，真的，你看，哎，剧情需要，贴好近，剧情的需要。我们是默契，所以刚一讲我就把手。我们之前的那个不良笑话的创作就有一些，然后不良笑话是他嫌弃，可是终于轮到我嫌弃他了，跟现实生活很像，太像了。你怎么知道我没有生气？切！别背给我！还有，这好杨丞琳是放屁，对不对？为什么要这样遮鼻？我在演变态，我在演日本变态。还有不这个。哇！那我们的房间是什么？对呀。迪斯科。猜错。来，先上一节。太多。哎，没事。用这一天被放在心念，被成年人听到任何声音就被陷。到底做错什么？还是我的错？我不是故意，声音那么明。大部分时间其实我睡蛮少的吧，就是不是很喜欢睡觉，所以有时候想睡的时候反而睡不着，然后也不需要太多的睡眠，所以算是有轻微的睡眠障碍。其实你越睡不着的时候，应该越放松一点。那可能我是比较睡觉比较难放松，所以可能洗个热水澡可能会好一点，洗完热水澡可以好好睡觉。我觉得放轻松当然是一个很好的方式，但是很难，像我自己本身也很难放轻松，所以我觉得其实如果讲真的 pebble 一点，就是比较作弊一点，就是你如果真的睡不着，你就吃个比如茶叶蛋啊，或者喝个牛奶，就是让自己可以饱足一点，那样就会比较好睡。那有些朋友们，如果你吃不胖的话，你就可以真的去大吃宵夜，吃完之后一定会睡到第2天早上睡很久，所以那还不错。
OK， 好，就这样子，就这样。哦，baby。让我去隔壁房间，还你一个完美无限宁静私人空间。还你一个完美无限宁静私人空间。Oh baby sorry， 让我去隔壁房间，还你一个完美无限宁静私。一开始韦伯的音乐一放，把他嘴巴捂住，看会不会好一点。在你的身边打呼，机场和打个招呼，身边打呼。希望最大的幸福。道歉，球员这样。拜托，sorry， 抱，关心一下。喜欢你围着你慢慢入睡，在你的身边打呼，牵手和打个招呼。好看。